说我的路太多风沙，恐怕被风沙挖通杀身我吗？没有他走吧，太多仇家或过客不断给我挫折，叫我遵守守则，连我的灵魂都吼着说只剩你一人倒下吧别牺牲，但我依旧脚立于大地头顶日月星辰，我专心淡定走往山顶，从不烦心不担心这圈子环境不安静，一路打击话语总是充斥，就算勇士也变疯子，还好我有优势，因为我也是聋子，一直前进。我跟你讲，4月18号，我台南的好兄弟大智多基会在 Hidden Agenda 有个演唱会，虽然我去不到，但我希望你们大家都会支持。好了，我吃饭了，拜拜，到时见了。